播商贾家族的沉浮史，见证了中华民族的不屈与拼搏精神。一位盐商的经商之道，体现了中国商人的诚信与正义品质，大义大爱令人敬仰，大悲大喜荡气回肠。商道有缘，商道有爱，商道有义，商道天问。喂，我是吴少明，魏市长，有一桩买卖，你可以走了。啊，请魏市长明示。嗯，放心，这种发财的机会我是不会让给别人的。嗯嗯，好说好说，您的好处我怎么能忘呢？嗯嗯，这事儿你知我知，天知地知。嗯嗯，站住！干什么呢？我们这里没有高桥家宴的长官。什么事？高桥长官，他要找高桥大佐。高桥大佐，让他离开这里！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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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什么情况？为什么开枪？这个支那人，把枪都放下！我是佳代，姐姐。一个月以前，你告诉我在重庆的时候，支那人不会信任你的。真的希望姐姐能留下来，和我在一起啊！你是找不到他的，因为支那人恨我们。如果姐姐坚持要找的话，我可以帮你。我现在还兼任江州宪兵大队队长的职务。姐姐放心吧，这几天你先好好休息，我带你到江州去。姐姐一定饿坏了。谢谢。这里的饭菜和重庆的相比怎么样啊？这是父亲的要求，父亲要求我忘记我的八岁童年，因为他希望我能成为一名真正的大日本帝国的忠诚战士。国家和国家之间的战争不应该掺杂个人的情谊。当年父亲因为你和他的事要抓他，是我提前通知了他，所以才……我也真的很想回家，很想和姐姐一起回家，到了那个时候，我就可以看到良子了。这是良子托我带给你的信。你知道吗？到了支那之后，我每天都会想到他。他也是这么跟我说的，他希望你回日本去。良子坚决不能来到这里。难道姐姐不知道现在的支那是一个屠宰场吗？在没有完全征服支那之前，我怎么可以跟你回家呢？您找我？从今天起，长江商行不能再起运货物了。什么？为什么？你们已经被日本人发现了。我知道，我知道你对潘老板有点意见。你要是害怕的话，我们搬出去不就行了吗？
我不是害怕，我是担心，担心你们。担心我们？我看你担心的是你那点商人的利益。放肆！年轻人，怎么能这样跟你们的老板说话呢？啊，叔公，孩子，我告诉你吧，是我不让你去长江商行的。可这是为什么呀？那个维持会长武少明给东华打来电话了，在这种情况下，长江商行很危险，你们老板完全是为了你好，懂吗？我知道了。还有，你和猪猪现在也有危险。我们？这样吧，你们赶快去准备一下，今天晚上就搬到我的后院去住。可，这不太合适吧？有什么不合适啊？你本来就是猪家的人嘛，再加上猪猪又是你的好兄弟，当然应该住到一起啊。去吧。就按叔公说的，我这就去办。嗯。姐姐，你来了。你到这个地方来干什么？以后到这样的地方来，把军服换上吧。猪猪朱远，你们俩可真是麻雀变凤凰了。我不行，都是沾了他的光。说什么呢，我们两个本来就是好兄弟，当然应该在一起的。哟，你们这是往哪搬呢？哎，是老爷子让他俩搬过去和他们一起住。凭什么？二东家，你们可都是朱家人呢。他姓高，怎么会是我们朱家人呢？我虽然姓高，可是我名字里带俩猪字呢，我是猪儿又猪的朱家人。猪猪说的没错。错，他是乡下捡来的野种，干嘛冒充我们朱家人呢？你说什么？你再说一遍。我说你是个野种，跟我们朱家没有任何关系。你再说一遍。猪猪，你再说一遍。猪猪，猪猪，不信回去问你娘去。猪猪，猪猪，好了，你混蛋，你再说一句。好了，算了，别理他，别理他。孙老板，哎，不用太客气了，以后我们要常来常往啊。董事长，这样吧，过几天我请大家一块儿喝茶。好，再见。怎么了？不好了，朱朱说他不干了，要去徽州找他妈妈。没办法，这种事情他早晚都会知道，早晚会有这么一天。那现在怎么办呢？赶快到码头把他找到。你陪着他，陪着他一块儿去看看他妈妈。好。猪猪，猪猪。猪猪，猪猪，猪猪，好嘞，包公啊，在这儿。
朱珠，哎呀，朱珠，孩子，我知道你心里难受。没事，外公，我就是想回家，想我妈了。走，跟我走，我带你去找你妈去啊！走。早告诉我，孩子啊，外公是担心，怕早告诉你，你会做出什么傻事来呀、啊？行了，孩子别哭了，那怨就怨你外公吧。妈，楚珠，我们回家吧，啊。行了，孩子。玉珠，我们回去了。也是你妈妈当姑娘的时候睡过的床。妈妈用过的梳妆台，你妈妈可爱看书了，能背好几百首唐诗呢，字也写得秀气。老爷，这根钢笔留给我做纪念吧。朱家要是不要你了，你就搬来跟老爷住啊。不用了，大大他们对我也挺好的。那我走了。哎，等等，常来呀。走。那朱珠现在的情况怎么样了？我把小姨的牺牲过程都告诉了她，她什么也没说，就是一天到晚的在小姨坟前坐着。你要多陪陪她。哎，老潘，上面有什么新指示啊？形势严峻啊，
国民党背信弃义，断绝了新四军的一切给养。虽然苏北一带还有我们长江上行在做支撑，但鄂豫皖新四军需要量太大了呀。就靠我们几条货船，那也是杯水车薪啊。是啊，新四军没有合法准用号进出盐，根据地又被日本鬼子分割成好几块，近期战事频繁。 敌情同样十分严峻啊。好在四季春盐号在淮南、淮北都设立了分号，啊，朱老板说他能帮我们争取到盐的准用证，还把他们四季春盐号的盐票给了我们，这样一来，我们的货船手续就算齐全了，又算是多了一条运盐的渠道。这些啊，都是朱元同志的功劳。哈。 我倒觉得是朱老板本身的觉悟高，你没发现吗？他们父子俩的关系很微妙。好像是。哎，老潘，清官难断家务事，他们自己家的事啊，让他们自己解决。啊，是啊，是啊。哎，我听说朱元又去淮海盐场筹盐去了。是啊，这个淮海盐场有王藻生在，这工作好开展多了。由于根据地的盐场日益兴旺。 盐的产量大幅增加，不但满足了新四军和根据地人民的需要，而且通过向其他地区销售食盐，增加了根据地政府的财政收入，为抗战提供了有力的物质保证。因为当时的国民政府实行了准运证制度，根据地生产的盐无法单独销售，盐运受到了严格限制，而四季春盐号。 利用自己持有的运盐证，为根据地的盐运交易起到了举足轻重的作用。哈哈，藻生大伯，朱元呢？辛苦了，不辛苦，不辛苦，辛苦了，兄弟们。这么多，大伯，您这是怎么从盐场运过来的？我是干什么的？ 您肯定辛苦了一夜吧？哎呀，你这个盐港会的会长可真起作用啊！盐民们可都听你的。那是啊，到时候啊，只要朱经理说话，他能卖多少，咱们呢就能产多少。<笑>最后还是要听朱老板。什么朱老板？不就是你爹吗？根据地里啊，买枪、买药、买给养，都等着用钱呢。是。 胡政委，辛苦了，辛苦了。政委好，胡政委。辛苦，欢迎欢迎啊！快请坐。这次啊，这批盐能够成功的运出去啊，对我们根据地来说，真可谓时长及时雨啊！<笑>来了，快上手呀！同志们辛苦了一夜，肯定是饿了。 赶快通知炊事班，准备饭菜吧。是。小朱同志，快过来喝水吧。我啊，第一次到司令部来，看什么都新鲜。二位刚才这个，<笑><笑>大敌当前，工作很多，他们俩都是从部队到地方的。<笑>怪不得呢，原来是这样啊。 从部队到地方，那位可以说是文武双全呐。朱元同志，你也是人才啊！我要是人才啊，那还不是您胡老师教的好吗？哟，你们俩有故事？是这样的，我在老家上中学的时候呢，胡政委正好是我的汉语老师，可以说是我的启蒙老师啊。<笑>怪不得你思想信仰如此坚定啊！嗯，事出有因啊。<笑>在这么困难的情况下。 你们还能够顺利地完成任务，我代表根据地政府、代表部队向你们表示感谢啊！首长，这次运盐能够顺利，首功应该给四季春盐号董事长朱成华，他在关键时刻能够以民族大义为重，啊，精心策划打通了各个关节，才使我们得以化险为夷啊！啊，这一点，朱元最清楚了，给首长说说，你父亲吧。小朱同志，介绍一下情况吧。 其实我觉得也没什么了不起的。
现在正是民族危亡的关键时刻，作为中国人吧，这都是应该做的。道理是这样，不是也有商人没这么做吗？你父亲的所作所为的确很令人敬佩啊。我怎么就没看出来他有那么高的觉悟？你呀，是对他有成见。你父亲啊，不仅帮助我们解决了部队缺盐的难题，而且还打开了把盐运往其他地方的通道，功劳显著啊。胡政委，我和老潘呢有一个想法，酝酿好几天了，想向您当面汇报。什么想法？啊，根据朱成华董事长的实际情况，我们打算在适当的时候发展的加入我们在江州的组织。嗯。过来，来，来，这边，好，快点，来，拿好了啊，哎，来，过来，到这儿来，哎，来，好，拿好了，大家辛苦了。胡政委，通过这段时期的考察，我们认为朱春华是值得信赖，尤其在斗争的几个关键时期，他的表现一直不错。你们一直跟他在一起，知道的情况呢也多一些。这样吧，你们把了解的材料递上来，我们会认真的研究的。好，嗯，胡政委，我觉得这不妥吧？不妥？说说你反对的理由吧。我，反正我觉得不太合适。这只能是你的一种态度，不能作为反对的理由。知父莫如子，你说出来，让大家帮你分析分析，好吗？小朱同志，只有把理由摆在桌面上，让我们大家帮你分析分析，只要你说的有理，我们就照你说的办。原因其实很简单，像您二位那是为了开展革命工作而假扮的商人，可他朱大老板呢，他是一个真正的商人啊。这有什么呀，商人也是我们要团结和发展的对象嘛。从根本上说，都跟我们一样，都是在为抗战和革命工作。不一样，从根本上就不一样。他这些年生意做的是越来越大，也度过了一些难关，可是支撑他的是什么呢？并不是什么政治信仰，而是他商人追逐金钱的这种资本家的思想。他总是说在商言商，他的成功啊靠的是他商人的嗅觉。再说了，我觉得他的人生目标和我们共产党人的奋斗目标完全不同，如果让他加入我们的党组织，我怕会影响了我们组织的纯洁性。这个问题留着以后再讨论吧。诸位，饭已经好了。哦，赶快吃饭吧，吃了饭你们还要急着赶回江州呢。好好，谁送你们回去啊？王早生。哦，再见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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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小朱同志，刚才你说的对你父亲的一些认识，我认为只说对了一半。可是我觉得，你别急，听我把话说完好吗？你父亲以前帮着我们运盐，那是冒着生命危险的，现在帮着我们销盐同样危险啊。难道这仅仅为了钱吗？为了钱他连命都不要了吗？是，我也承认在这一点上他确实做得比其他商人要做得好，可是让他加入我们的党组织，我还是觉得不妥。我听说了一些关于你和你父亲之间的事情，是不是因为这些不愉快才使你产生了对他认识的偏差呢？没有。没有就好啊。听说过古人齐黄羊的故事吗？他上去都能够做到外举不避仇，内举不避亲，难道我们还不如两千年前的士大夫吗？这次啊，老苏给老潘急着回去，就是去做你父亲的工作，让他更进一步。你回去以后啊，也要实事求是地对待他，
好吧，我服从组织的安排。不过胡政委，你可能不知道啊，我这个四季春研号的销售经理，这几次来咱们根据地的盐场，可都是带着朱春华大老板的一个任务。什么任务？不就是用四季春的盐用证来收盐卖盐吗？这收跟售啊不一样，买和卖也不一样。你说的很有道理啊。再见了，一路小心啊。好，胡政委，再见。哎。这个账目我都看过了，昨天开会不都已经定下来了吗？就按那个执行就好了。嗯。对。哎，当东家，长江长航那两位老板有事要见您，快请他们进来。哎，好。好，那就先这样。二位，请。朱老板，欢迎欢迎啊！朱老板，哎呀，辛苦了啊！来，快请坐。好好好，我来调查。我自己来吧，把门关上。哎，好嘞。怎么样啊？这次从苏北过来，一路上还算顺利？托您的福，一帆风顺。是啊，凭你们四季春盐号的准运证，我们一路上没出什么纰漏啊。那就好。政委还让我捎话给您，感谢您能够在民族危亡的紧要关头，大义凛然，坚定地选择了革命的立场，为抗战做出了重大贡献。太过夸奖了，国难当头，我朱春华能为国家尽一点绵薄之力，这是应该的。胡政委还说什么了？听说根据地附近的盐场，不少是朱老板以前就开辟的，并且归属于四季春盐号的盐场，对吗？啊，应该这么说吧。在四季春啊兴盛时期，我们确实在淮北、淮南一些沿海区域啊，开发过一些类似的盐场。怎么了？胡政委希望能进一步和您朱董事长进行合作呀，继续收购根据地附近盐场的盐，然后再帮我们营运出去。那好啊，好事儿。但是我需要呢，对之前的一些项目、收购啊、营运的一些情况做一个了解，然后再决定我们采取什么样的方式进行合作。啊，不要误会，胡政委既然这么看得起我朱春华，我当然希望咱们彼此能够继续合作了。另外呢，我已经安排朱元对之前的一些账目进行一个结算，但是呢需要时间，你们要给我一些时间。那好，等朱老板的方案出来后，我们再继续谈。一定。欢迎你们常来啊。谢谢谢谢。车我已经帮你们准备好了。哎，小海，司机来了吧？那就不远送了啊。好，再见。再见。再见。好，再见。哥，又跟我们做好生意了。做什么生意啊？来了两个朋友聊聊天。是吗？我看他们跑家里跑得挺勤的嘛。东华，你有一帮狐朋狗友，就不允许我有两位朋友啊？你不要乱猜想，你应该把你的心思放在经营四季春旅社上，这才是正事儿。喝醉了，跟你说过多少遍了，你怎么就是不改呢？妈呀，你怎么那么多啰嗦话说呢？啊，赶紧让伙房给我弄点醒酒汤。站住，坐下。我还没见过老的伺候少的，我上辈子都做什么了？生下这么个不争气的儿子，你喝吧，喝死了我倒省心了。爹，你还把我当儿子看吗？啊，你整天拉长个脸。我喝酒怎么了？心情不痛快，
这叫借酒浇愁，愁更愁。你还有愁？我怎么没看出来？你看看你春华哥，人家是怎么做的？这一家人的事情全扛在他一个人肩上，为我们严浩，为家里人，没日没夜的干呢。你没看见呢？啊，你就不能学着点吗？你说什么？他为严浩操心啊，啊？您是不是老糊涂了？把你卖了都还有钱数呢。他现在的心啊，全部操在朱元身上。你这是什么意思啊？啊？现在的四季春严浩啊，大小事情全由朱元掌管。他是谁啊？说白了就是一个来路不明的人。春华，你跟我说清楚了啊！哼，我是谁啊？我是你朱天年朱大老板的亲生儿子，他能跟我比？现在怎么朱家大大小小的事情，朱春华全交给了朱元掌管？你亲生儿子就成了一个闲人了。他们明里是做生意，这暗地里干了些什么事情我不知道，恐怕连您也不清楚。等着瞧，用不了几年，咱们四季春就成了朱春华朱远的一统天下。你这是危言耸听。好啊，儿子的话不听是吧？那就听朱远。天年，你就别生气了。真是应验了古人的一句话呀，家贫多贵子，富门少孝贤呐。冬儿虽说喝醉了酒，可说的都是心里话，人心隔肚皮，朱元怎么跟咱冬儿比呀？干什么去？只要我还有一口气，谁也不能做败家子儿。春华，哎，二叔，忙着呢。二叔，您腿脚不利落，有什么事情，您打个电话过来，吩咐一声不就行了吗？还亲自跑来一趟。来坐吧，啊，哦，这是，哦，这是我们四季春严浩在两淮地区地方盐场销售收购的账目，嗯，也包括咱们早期开的那个淮海盐场吧？对，在这儿，嗯，春华，我可得要提醒你啊，这可是咱们家最重要的一笔收入。要是被日本人知道，可要掉脑袋的，可千万马虎不得。嗯，我记下了。咱们是买卖人，亏本的事情可绝对不能做。春华，二叔不反对你为抗日做些事情，可既然冒了大风险付出了，就一定要有大账收才行，明白吗？我知道了。另外呢，我已经派朱元去苏北的几个盐场去了。这么大的事情，你派他去？朱元这孩子吧，办事还是比较谨慎的，而且呢，我已经再三叮嘱过了，过几天就回来。算了，既然去，也就去了。不过他还年轻呢，这账目上的事情可马虎不得呀。二叔，您都说过多少遍了？嫌我说多了？没有。我知道二叔这么说，是为了我好，是为了四季春好。知道就好。好，你忙着吧。二叔，您慢走。朱元。我就不进去了。
回四季春也好等你。也好，那我先进去了。嗯，好。 董事长，啊，这么快就回来了，累了吧？先去洗个澡，洗完澡以后再说。没事儿，我不累，我还是给您看一下我这次收研的账目吧。嗯，也好。昨天啊，我还跟你叔爷爷说呢，你办事我放心。你瞧，这么快就回来了，不错。 哎，怎么回事啊？这每个人头下只交了这点钱呢？您还没看完呢，再往下看看吧。哦，我明白了，才收了几个月的，对吧？不，是全年的。全年的，这就不对了。啊，按人头算，至少比去年少了三成啊！怎么回事？董事长。 现在日本人对根据地的封锁是越来越紧了，对严民们的剥削也是越来越厉害，严民们现在过上这样的日子，根本就没有什么钱，只能交出这么多了。一碗归一碗，交多少钱是双方商量好的，遇到钱财人祸，可以减免，这也是双方协商好的。但是无论如何，你不能够私自把我们收购盐的价格从1.8一下提高到2.5块吧？啊，这说不过去呀，这个。董事长，您还真是神算的，这1:1的算得这么清楚，您不是说过您是真心抗日的吗？我说过我是真心抗日，这和这些账目有什么关系啊？匆匆的你离去。 秋冬无。